嗨，大家好，我是尼克拉斯杨。最近我深入研究了一下五角大楼449号档案，又震惊了。这个档案里面讲了1961年 FBI 接到举报，说有一种自称为 Corinne Dorian 的外星人正在通过无线电联系人类。我看完这个 FBI 的报告啊，全身都起了一层鸡皮疙瘩。这个档案中记载的 Corinne Dorian 外星人，他们的科技能力还有对宇宙的理解，就根本是释迦牟尼在《长安含经》《法华经》里面讲的这个佛国的翻版啊，一模一样。很有可能他们就是佛经中提到的这种天人一族。这种科幻加外星人、玄学加佛学的理论，在五角大楼的这个档案里面出现，真的是让人相当惊讶。今天我就给大家讲一下。这个故事是发生在19世纪60年代，当时整个世界处于冷战的最紧张年代。有一天，这个 FBI 就接到举报，说有一个18岁的少年自己在研究无线电和不明人士通话，里面的语言充满了反对越战、反对美国政府的信息。所以爆料人就怀疑这个是苏联间谍的渗透。FBI 一听就不得了了赶紧立案调查。于是这些探员们就开始调查，但是这一查他们全都懵了，因为这件事太玄幻、太科幻了。因为这个18岁的年轻人说，和他通话的无线电的不明人士是来自400光年以外的外星人，叫做 Corinne Dorian， 他们的领袖叫做 Master Callan Lee Ritan。这个 Master 大师不但给他解释了宇宙文明，还安排他去了母舰，聊了很多外星科技，其中还提到宇宙宗教等等的一些事情，都是些不着边际的话。这个就让 FBI 探员非常无语。被调查的年轻人叫做 Bob Reynolds， 他从小就对无线电非常感兴趣。在60几年，全世界美国都没有什么手机，没有网络，美国年轻人玩的就是业余无线电，这个在当时相当于今天最厉害的极客高手。在1960年7月初，鲍勃在自己的房间里面用自己组装的无线电探索全世界的无线电节目的时候，突然这个扬声器里面就传来了嗡嗡嗡的声音。一开始鲍勃就觉得这些杂音是他自己 DIY 电台里出问题了，于是就开始检查这个无线电，换频道之类的。但是每次换都有这个嗡嗡嗡的声音，而且越来越响。这个时候他就反其道而行，不躲了，反而把这个频率精准的一点点的往这个噪音源对上。接下来震惊的就来了，在他把这个频率严丝合缝的对准这个噪音的一瞬间，嗡嗡嗡哔哔哔的这个声音突然就停了。突然无线电里面传出一句话， Bob， 我们希望你能在这个频率上多停留一会儿。Bob 说这个声音是一种柔和的、温暖的、像水晶一样清澈的女声，说的是英语，而且在无线电里面直接就说出了她的名字 Bob。这一下 Bob 就愣了，大脑一片空白。接着女生就说我是 Lynn Alley， 我和我的伙伴来自一颗叫做 Corindel 的行星，我们现在就在你们地球上空几万英里的一艘飞船上，正在和你通话。在档案中就记载鲍勃说这个女人说话的声音就像唱歌一样，有一种美丽的音乐感，非常有节奏。他这个描述就非常诡异了，因为在《法华经》里面就讲梵音微妙，令人乐闻。梵天的声音都是非常微妙的，听了让人非常快乐。在《佛说大乘菩萨藏正法经》中记载，迦林频伽微妙音声。这个迦林频伽是什么？它就是佛经中的天使经文中记载，他们是生活在西方极乐净土，声音轻婉，其音为天人紧那罗，一切鸟类所不及。这个鸟叫的声音都像音乐一样，非常有节奏。我之前讲过梵语的秘密，还有海奥华人的秘密，里面都提到过，除了那些什么小灰人之外，对人类友好的外星人说话他们都像唱歌一样，有节奏、柔和，有一种这个咒语般的音韵美。它这个有一个长音，有一个短音，非常有节奏。这个女外星人 Lynn Alley 就解释说我们算准了，像你这么对科学有好奇心的年轻人，一定会去寻找杂音的源头。所以这个时候鲍勃就震惊了，说这给我了当头一棒，重重的一击，我惊呆了。这种震惊肯定持续了整整1分钟，我才回过神来。接着这个外星人 Lynn 就开始向鲍勃解释他们为什么来地球说我们不是来侵略地球的，我们一直在观察你们，我们联络你是因为我们有强大的读心和远程心理探测技术。
在对你观察一段时间后，发现你对其他星球的生命有着强烈的兴趣，内心深处渴望世界和平以及人类的美好未来。我们需要寻找一个地球上的平凡代言人，来传递宇宙中的和平和博爱。我们迫切希望看到人类在和平中生存下去，而不是像一个正在玩火、快把自己烧死的儿童。从这个 Lin 的话来讲啊，还有之前我讲过的一些什么外星人档案，我们都会发现，为什么外国关于外星人的记载从1950年开始就变得特别多。而且除了一些小灰人绑架人做实验的一些故事之外，和人类友好的这种外星人都在传递一个让人类放弃战争、渴望和平的这种信息。这个是有个历史大背景的，就是从1945年开始，美国成功实验了核弹。1945年8月，他就投了2颗原子弹，广岛和长崎。之后，从1947年，这个飞碟的目击案件就开始增多了。到了60、70年代，就是鲍勃生活的年代，美国、苏联进入冷战的高峰期。现在大家可能都没有体会啊，但是当时的这个核军备竞赛已经到达稍微有一点差错，整个地球文明都会消失的那种阶段。当时美国和苏联天天的疯狂测试核弹，有在海里爆炸的，天空爆炸的，还有核弹超越大气层在近太空核爆的。当时美国最著名的一次核试验叫做海星1号 Starfish Prime， 1962年7月9号，美国从太平洋用雷神火箭把一颗当量大约140万吨 TNT 的这个核弹送到了离地400公里的近太空，然后点燃核爆。这个核弹爆炸瞬间就产生了强力的电磁脉冲，夏威夷的电力和电子设备全部出现电磁故障，而且天空直接炸出了人造极光，还有人造辐射带。在这个之前啊，在1958年，美国还搞过一个叫做阿尔戈斯行动，专门测试核爆能不能在地球磁场里造出人工辐射带。它的目的就是为了干扰、摧毁卫星啊和地球通讯之类的。所以啊，这个苏联一看美国都这么干，所以他也没闲着，他开始了一个核试验计划，叫做 K 计划。从1961年到1962年，前苏联从卡普斯金亚尔发射了无数的导弹，都是飞向哈萨克斯坦那个方向，而且在高空引爆。最吓人的一次就是在1962年的10月22日，就是在古巴导弹危机最紧张的那几天。这次核试验在高空核爆产生了高强度的电磁脉冲，直接就破坏了哈萨克斯坦境内所有的电力线和通讯设施。所以就是在这个故事的背景，1962年前后，美苏接连的核爆，整个地球的海陆空甚至太空都放出了核爆烟花，外星人都看不下去了。从1947年开始到70年代，有超多的外星人联络地球的这些档案记载，都是劝人类你们不要再玩火了，要不然地球真的完了。在很多人类接收到这个信息的时候，这个事情也非常巧合，就是在1943年之后，美英苏就签署了部分禁止核试验的条约，把大气层、外太空和水下的核试验都给禁了。1962年之后，到了1963年还出了一个大事，就是美国总统肯尼迪被刺身亡。在63年的档案中记载，这个 Lin 和 Bob 接触之后就说啊，你们的参议员除了少数几个都是照本宣科的机器人，你们的总统不幸只是他们需求的一枚棋子。肯尼迪先生所遭遇的命运，因为他出于伟大的人道主义，不愿为这条军工产业、这条八爪章鱼牺牲自己的理想，最后他为人类付出了最高的代价。不知道他为什么要提这个八爪章鱼啊？这个八爪章鱼就是漫威里面的九头蛇，它的标志就是一个骷髅和八爪鱼。所以啊，这个外星人就是暗示说，肯尼迪被杀是美国体系内的深层政府的神秘人出面干掉他的。我在23年就做过影片，分析了肯尼迪被刺的档案，也是和外星人、美国深层政府有关。以上的这些信息一开始都是鲍勃和这个外星人 Lin 用无线电进行通讯的。在1、2次接触之后， Lin 就开始教鲍勃把这个无线电和电视连接起来，这样就可以进行魔改，把电视做成一个可视电话。在1962年1月6日凌晨2点，这个鲍勃就戴着耳机盯着他改装好的电视屏幕准备测试。当他打开电视的一瞬间，一个环形的房间景象就显示出来，中间坐着一个绝美的金发女郎蓝色眼睛，看起来大约18、20岁左右的，穿着好像滑雪服那种柔软的2层套制服，头发上还系着2条丝带，蓝色的。这个金发的外星人就是我们以前讲过的 Hyperdoria 北欧型金发外星人。
佛经中的北俱泸州人、上古人类和外星人混血的雅利安人都是他们的后裔。雅利安人是不吃肉的，现在印度的高种姓信的印度教，当年的婆罗门大祭司们的后裔，他们也都保存到古代的习俗，都是不吃肉的，每天就是吃什么咖喱蔬菜和碳水。另就介绍他们的这个种族 Corridorian 人是整个宇宙行星联盟的最高行为准则，他们对宇宙所有的生命都有着爱，在他们的伦理观里，任何形式的暴力、剥削、杀戮都是极其原始的，违背宇宙法则，所以他们也不吃肉。另说他们吃的都是一种非常完美的合成食物，可以通过原子复制机直接打印出来完美的营养合成物。这个另就说他们的星球叫做克雷多星，在木夫座的方向，距离地球大约400光年。有一个恒星叫做克雷纳，他们的行星有4个月亮。他们说的一种语言叫做加林瓜语，而这种语言是人类曾经最原始的语言。地球上所有的语言都来自他们的加林瓜语。这个林说在人类圣经中，创世纪中记载的巴别塔都是真的。当时的人类用非常先进的技术创造了一座巨型高塔，但是因为它太重了，最后引发地质塌陷倒塌。而且也说这个之前的大洪水也是存在的，是彗星引发的气象灾难。然后林有解释说你们的人类文明是地球历史上第3代了，之前地球上曾经出过2个极其辉煌的文明，就是你们传说中的亚特兰蒂斯和利莫里亚文明。根据他们的档案记录，就是在最后的可怕战争里把自己彻底炸得灰飞烟灭。他就暗示这2次文明都开发出了核武器，然后进行核大战。也许他说的就是摩诃婆罗多里面记载的各种事情。接着这个林又跟这个鲍勃解释爆了一个大料。他说你们人类崇拜了2000多年的耶稣基督，其实是宇宙行星联盟派来的一位高度进化的星际大师 Master。 他来地球只有一个目的，就是向野蛮的地球人传达宇宙的兄弟情谊和和平的信息。这个我以前也讲过，在 UFO 圈流传的一个计划，就是美国政府1950年进行的叫做水瓶座计划，里面就提到过，说处女玛利亚怀孕耶稣、天使报喜这等等的都不是神话，是一场被称为基督生成计划的星际基因和道德挽救实验。耶稣也不是地球人，他是统治昴宿星团的第12位最高长老之一，他的星际间的真名叫做本约瑟夫约书亚。他们在地球身体诞生之前就和释迦牟尼一样，都是宇宙的智慧先知。他们在地球诞生之前就出现一些光球、白象入胎、鸽子之类的，就是这个伟大先知的意识从外星直接传过来的。大家可以看一下我以前讲过的世尊诞生的秘密，他曾经就是天界最高的大师叫做净床菩萨，他就是从天界一束光咵一下直接传到了地球。然后就是摩耶夫人白象入胎。耶稣也一样，除了天使报喜之外，在1970年荷兰画家阿特德戈尔德，他画了一个名画叫做《耶稣受洗》，他就完美记录了一束光给耶稣带来了新的智慧。天空中出现了一个巨大的 UFO， 向地面的耶稣垂直发射出激光，之后耶稣一下就醒了这个非常有意思，大家也要相信光五角大楼这个档案里面还记载，在1963年和1964年，这个林又联系了鲍勃，还把他带到了宇宙飞船。第一次是进入了一个侦察飞船，第二次侦察飞船就把他带到了距离地球5000英里的太空，进入了一个巨大的母舰，在里面就见到了克雷多星球的长老级大师 Aklim Vesta Antidi。 这个大师就给鲍勃介绍了一些更高级的概念。第一个就是宇宙星际联盟，说在宇宙有一个联盟，包含了银河系内外一共有5000多个文明的星球，他们也想把地球纳入进去，但是发现地球的科学技术是接近达标了，但是社会与道德水平严重不合格说地球是一个充满种族歧视、民族国家仇恨、自私自利，并且时刻毁灭自我的一个文明，所以绝对不允许这种文明进入一个没有战争的宇宙联盟。如果他们进入的话，肯定会发动战争。所以这个宇宙人必须等地球人在精神上和宇宙人达到万物一体、全种族皆为兄弟的觉悟才能加入。之后这个大师还给鲍勃介绍了他们宇宙人的能力，这个就解释了我之前一个非常大的疑惑，就是为什么说这个佛观音菩萨会不断的变换自己的身体大小，还能变化出无数的形象，
在地球上救苦救难。这个大师就说不管人类还是宇宙人，都有心智，也就是意识，而这个意识分为5层：无意识、潜意识、意识和超意识，一直到最高的意识，叫做 All Mind 全意识。宇宙里所有的物质、所有的能量、所有的生物的心智，在最高层 All Mind 全都连接在一起，成为一个巨大的无形网络。克雷多大师就是说这个宇宙里的巨大意识网就是造物主，就是上帝，万事万物都在这个 All Mind 里面。他说这个概念就和释迦牟尼讲的阿赖耶识，又叫做藏识，都是一样的。他认为宇宙万法的总根源，一切的现象都从这里面产生出。印度教也讲的这个事情叫做梵不哈玛，说这个不哈玛就是遍布一切、超越一切、万物归一的终极存在。接着这个大师就开始讲，如果你的意识可以达到 All Mind 这一层，那就可以将你的物理身体和宇宙最高的能量网络连接在一起，获得无限的知识，并且强大的精神力可以直接下达命令。这个 All Mind 就会在原地将你的肉体直接转化为纯能量，或者是把身体分解成最基础的原子，然后在宇宙的另外一端，用那里游离的原子瞬间把你重新拼装起来。这个非常玄幻，但是这个一下子就解释了为什么释迦牟尼说他自己在成佛之后就获得了6神通一下就连接到这个 All Mind 了。其中一个就是神足通，在摩诃摩耶经里面记载，释迦牟尼经常这么一个意念刷了一下就去了忉利天，去和那里和天人说法，还给他自己的母亲摩耶夫人讲法如是我闻，一时佛在忉利天为母说法。释迦牟尼是怎么去的？估计就是这么一个意念过去的。当时他去了忉利天，这个天人还给释迦牟尼吃圣经中的一种食物，叫做 mana， 像雪白一样的。这个我以前也讲过，非常有意思。Karuny Daria 这个大师很有可能就是类似释迦牟尼一样的这种感觉这个佛国一个大师，他说要呼唤这个 All Mind 达到最高的超意识，必须达到一个特别的宇宙频率。这个频率就像宇宙共享的公共广播一样的，宇宙人的大脑非常发达，他们都可以接入这个频率，随意的开启和关闭。当你成功激活这个超意识之后，连接到宇宙频率，你的心智和最高层的这个 All Mind 直接就产生了共振。这个时候你的网络就已经接通了，就可以像释迦牟尼一样看到过去一切的因缘，这个就叫做宿命通。还有什么看到一切天眼通，听到一切天耳通，还有瞬间移动神足通等等的。大师就说地球人如果掌握这些随意调频呼唤全新的这种智能，必须从出生起就开始培养。如果地球人到了5岁以上再去尝试，要激发这种能力就变得非常难了。按照他这个理论说，这个世界上也不存在一个像基督教里面那种的白胡子老头一样的神，这个神其实就是这个宇宙中的 All Mind， 宇宙中所有的物质能量结合在一起的巨大统一体。它记录了所有的过去，但是他们有一个问题，就是他不知道未来，这个未来是动态的，所有的未来都掌握在拥有自由意志的人类和宇宙人的手里。这个 All Mind 只能向智慧生物提出建议，进行引导和指引，但是它无法强行控制人类或者是宇宙人的自由意志。而且它有一个特点，就是所有的自由意志的人类和宇宙人，它可以反向控制这个 All Mind。所以这又解释一个问题，就是为什么地球中古老的经文都要写做人要向善，要诚实，要和平。因为如果全人类所有宇宙人都陷入了对什么战争恐惧仇恨这种庞大的负面集体意识，就会驱使这个全新 All Mind 将地球甚至宇宙导向毁灭。相反的，如果所有的有意识的生物都渴望和平，渴望博爱，这种集体的念力就能直接改写宇宙的最底层的代码，强行把这个太阳系、银河系和整个宇宙的未来通向爱与和平。这个就非常有意思了，可能这个就是为什么耶稣、释迦牟尼都说要去爱，要和平，不要战争之类的。God is love, love is God 神就是爱的这种话。最后这个宇宙大师还给鲍勃讲了一个非常厉害的月球的历史，月球曾经被毁灭过。他说在几百万年前，月球上面是有一个完整的大气层，有适宜的温度，有植物，也有生物，也有一个非常高等的文明，叫做 Lunarians 月球文明，里面住的都是月球人。
他们的都城就在哥白尼环形山里面。但是在数百万年前的有一天，有一群未知来源的更高级的远古外星种族降临了地球。是不是阿努纳奇一族不知道，一开始这个月球人还把他们当作神，修建了巨大的神庙给这些外星人做基地。但后来月球人的科技不断发展，他们慢慢就发现这种远古的外星种族也不过如此嘛，也不是什么神族，于是就想要他们赶紧离开月球，滚蛋吧。但是这个远古外星人他们就不离去，双方就产生了分歧，结果就发生了大战，而且是核战。不知道哪一方他们用了一种叫做锂核弹头，瞬间就把这个首都炸到气化。这种能量强大到它可以把大气中的所有的原子直接转化为纯能量，于是一下子整个月球就从他们的首都哥白尼环形山这个地方就逐渐形成一堵巨大能量的狂怒火墙。它像巨大的涟漪一样从爆炸中心慢慢扩散，在不到1分钟的时间，整个月球就从绿色的有生机的星球一下子就变成了一个死寂的灰色废墟。按照他的说法，这个月球和地球当年都是绿色的，都有生物存在。这个就非常有意思了，因为按照日本最早的物语文学《竹取物语》来说他们就记载了一个从月球下面来的人，叫做辉夜姬。而这个辉夜姬他就来自月之都，当时日本天皇还拜访辉夜姬，他们之间相爱，然后天皇向他求婚，但是辉夜姬又拒绝了说我不是你们国家的人，我来自月之都，必须返回月球，返回我的族人身边。之后他就准备和人类分别，于是大家就看到了天上有人下来，然后带着辉夜姬刷一下升到天空中。他们升空的地点就是现在的富士山。富士山在日语中念作 Fuji， 它来自另外一个发音叫做 Fushi， 在日语里这个是不死的意思。当时辉夜姬离开的时候就留下了一种药，叫做长生不老药不死药。这个故事也非常像嫦娥的故事嫦娥好像也是跟不死药有关Fushi， 这个就非常有意思了。最后五角大楼档案里面就记载，洛杉矶分局探员听完之后就面面相觑不知道发生了什么怎么这么玄幻。所以在报告中他们就总结， Bob Reynolds 在之前从未参与过任何被官方认为激进、颠覆、间谍或犯罪的活动，他是一个普通的美国公民。 FBI 洛杉矶办事处在1966年10月3日呈报给局长约翰·埃德加·胡佛，在备忘录中直接下达了结论，不对此事采取进一步行动。这个就是今天的故事非常玄幻，竟然可以在五角大楼档案里面出现真的是非常不敢想象。也许我们的宇宙就是这样，我们真的是要好好修炼，提高自己的意识打开阿赖耶识，最终和宇宙的奥曼的连接起来。说不定现在的释迦牟尼就在这个奥曼的里面。我现在真的是觉得这个佛经里面讲的非常非常有道理大家都要好好研究一下。好了，今天的故事到此为止了，如果喜欢请欢迎点赞和留言，我们下期再见。